早前有騙徒自稱是迪士尼樂園高層的親屬，可以用低價出售樂園年票和住宿套票等。當受害人給了錢之後，隨即失聯。警方星期六交代案情，說在星期五拘捕一名34歲報稱無業的陳姓女子。初步調查得知，這些上述的受害人呢，曾經有數名是跟這個女子有個成功的交易，也都見過她本人。不過我們暫時案件呢，在手的有22個受害人，涉及的總金額是大概13萬多港元。但我相信呢，案件是牽涉更多更多的受害人。我哋手頭上最大金額大概係4萬零蚊港紙，單一個受害人。因為我哋留意到近日嘅騙徒通常咧係會先同呢啲受害人咧進行數次嘅成功交易，以贏取佢哋嘅信任，從而喺後段嘅時間咧喺佢哋身上獲取更加多，騙取更加多嘅金額。咁所以希望咧，市民進行網上購物嘅時候係可以提高警覺。